年底的选举，上周谢雪常会已经通过了特别提名办法，对于直辖市长跟县市长，那今天我们会针对于这个办法里面的中央提名委员会以及中央选战策略汇报，我们敦请具有经验而且是具有直辖市长或者是县市长经验的，还有地方议长经验的朋友们，来共同参与我们的提名，共同来参与我们的选战策略汇报。那接下来我们一定会根据这样子的一个办法来进行相关的协调，让国民党大家能够团结迎战九合一。对于最近一些艰困选区，我们党内同志愿意挺身为党奋斗，我们都非常感谢，也诚挚的欢迎。国民党在困难的时候，需要更多的同志勇敢的跟大家一起来打拼，一起来努力。我们要秉持这样的一个决心，接下来的提名作业，我们希望能够在选战策略汇报大家进行相关的协调，以及提名委员会尽快完成提名之后，团结一致，争取胜选。而对于今天常会即将讨论的直辖市议员的提名的特别办法，其中我们最关键的就是青年的部分。各位常委，青年是国民党的希望，国民党没有青年就没有未来，更需要一棒接一棒，一代接一代。所以我们今天提出来的青年三件，在我们的提名相关的规定当中，第一个，我们会针对每一个选区能够积极的提名，能够遍地开花。每一个选区我们会详细的去核算现有席次，扩大我们的提名，让年轻人更有机会，让新人更有机会来投入这场选战。第二，我们的青年加权要创下历史的新高。过去我们看到青年新人参选有加权，但是很多人抱怨，很多青年认为不够。相对于民进党，相对其他政党，国民党一定要大幅度的，一定要强力的作为。这一次我们对新人青年的加权民调会创下最高，不是两成，不是三成，不是五成，最高可以加倍，让我们很多年轻朋友，让很多新人有机会能够投入这场选战。我们不是两成，不是三成，不是五成，而是最高可以加倍，增加100%，让我们年轻朋友大家能够共同参与。第三，我们青年的培训要世代传承，不能够光提名，我们要对于青年要参选的这些候选人要进行相关的培训，要请这些学长姐，就是过去有参政经验的朋友们，我们的党内优秀同志们做经验的传承，让这些新人，让这些年轻同志能够透过这样子的一个培训计划，能够积极的来参选，不会孤军奋斗，而是经验传承，大家一起来打拼，透过青年三件，也能够培育出更多优秀的直辖市议员、县市议员、乡镇市民代表以及各级民意代表，这些都是未来我们国民党的希望。希望我们等一下在各位常委以及各位与会同志大家的支持之下，让年轻人在国民党能够成为我们本党的新希望。希望我们今天的会议都能够让社会大众看到国民党对青年的重视。